番薯快乐行善团爱心冰箱是台中市的民间善心组织，分别在北区、南区、南屯区等地区皆可以看见爱心冰箱的踪迹。创办人阮启平正在透过此方式解决社会上边缘户的问题。这个爱心冰箱是我在106、07年的时候，那本身自己就有一些，就是从年轻的时候就有一些捐款，就是说爱心在捐款。那有些人捐款的时候，就是说大多数都是使用在特定的地方。那至于就是说会创立这个爱心冰箱，是最主要是因为我们台湾有很多的边缘户无法受到一些补助，然后生活上又加上有一些经济上的一些不便，那所以说我才去创立这个爱心冰箱的。我们食物有分生食跟熟食。那生食的话，当然没有问题，就是说比如说它是芹菜类，那当然你可以用塑胶袋包起来放里面，或是可以比如说高丽菜，你可以整颗放。那这个生食大概没有什么问题。那熟食的话，一般我们会请，就是说放置的人，我们那个爱心冰箱前面会吊一支签字笔，就是说它的比如说制造日期，或者说它存放的日期，会请他标明。一年这个运行下来，大概我们就是说有放进去的食物，大概是3个小时之内就会被拿光。那所以说，一般他们管理人大概只是负责一些清洁的，就是说大概擦拭一下，里面稍微如果有过期的，或是说有一些人放了比较算是不 OK 的食物的话，他就稍微整理一下。社区志工是爱心冰箱背后不可或缺的力量，他们不仅维护冰箱的运作，更确保其中的食物是新鲜和安全的。这种社区共同参与的模式使爱心冰箱成为一个温暖的社会中心，不仅提供物质上的支持，还营造出社会共同关怀和共荣的气氛。其实我们没有固定说一定每天，或是说多久去放置一个食物在里面。那其实我们是最主要也是鼓励一般有经济状况不错的民众，就是说在他有想行善，或是说他家里有多余的食物的时候，他可以自己去拿到那边自己去存放，然后取用也是自己取用，没有所谓的一个规则在，能够取自己所需要的量回去，然后留一些给后面有需要的人。但是一般我们在取用的同时，大部分的人都是会一次性的把大量的食物取走了，但是我也有看到一些刚出社会的年轻人，他也只拿一个便当的，也有，因为他只拿他所需要的。爱心冰箱的成功代表着社会中的良善，一个小小的行动可以引发出连锁效应，带动社会中更多的正能量。这种基于共享和关怀，不仅对解决食物浪费和对食物短缺的问题有所帮助，还在心灵层面上为社会注入了温暖和爱。记者江云珍、严卓玲，台中采访报道。